这台酷路车4600呢是一个专用车，客户说啊，打着车哗啦哗啦响。客户呢在其他修理厂换了正时死轨一套，还是响。客户呢今天到我们这块了，来我们演示一下，看究竟哪块出了问题。经过我们断开进气支管上那个切膜腔的真空管，我们拔掉就不响了。 就证明呢是进气支管这个里边的切膜腔的翻板松动脱落在响，这个毛病呢也是4600跑到20-30万公里以上的特别容易出现的。大家要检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先测试这个进气支管的真空管拔一下，看响不响。不要盲目的换正时。像这台车也有可能是正时也出现了异响，还有这个进气支管里边的翻板也是异响。当时呢其他修理厂也可能只解决了一个。 这个没捕捉到，也有可能呢，正时死轨链条没有异响，直接就给更换掉了。这个进气管这个塑料壳子它价格还不便宜，大几千米。客户也想节约一下成本，我们找了一个拆车的，在这里呢给大家普及一下进气支管这个切膜腔的工作原理。它的工作原理呢就在发动机不同的转速下，通过这个翻板改变进气的长度，从而达到省油、车动力有劲儿的这个作用。工作原理呢就是活塞在进气下行的时候。 进气门突然关闭的时候，这个气流会有一个回弹，回弹在这里边以后通过这个翻板来回切换，在这个进气管呢还会有一个反向在回弹，在回弹的时候呢，此时这个进气门打开的情况下就会多进气。如果这个切膜腔此时呢，它这个切膜腔还没反过来呢，这个进气门打开呢，它就少进气，这样呢对发动机这个动力就不会任何提升，也不会任何节油的作用了。这个它的作用就在这块。还有的客户呢说这个异响了，我不想换，不想花钱，怎么搞？ 那你就把这管打开以后给堵上，再插回去就可以了。对你行驶不会有啥影响，但有一样的就是对发动机的动力油耗肯定这块会有点影响的。开不影响开。关于进气管的内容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了。好，我是专业修丰田23年的沈阳小韩，大家有啥用车养车问题，评论区咨询我就可以了。